有个锥面，这个锥面是干嘛用的呢？我可以跟大家说啊，这个锥面就相当于一个刹车鼓啊，刹车鼓啊，这是同步环，这就相当于刹车片啊，你只要把它想成这个刹车鼓、刹车片就可以了。它们是同步器的一部分啊。手动变速器呢，如果没有同步器呢，你是挂不进去档的啊。除了停车，你是挂不进档的。停车还要熄火才能挂进档。我们再拿齿套啊，这是锥盘啊，锥盘，这个是5档的锥盘，齿骨在这里啊。这是5档齿啊，5档齿的齿骨与齿套啊，它们镶嵌在一起啊。齿骨内座圈呢与这个5档齿是在一起的啊。这个锥盘啊，同步器，这就是所有的同步器啊。里面是盘轴承，里面呢有3个滑块，2个弹簧啊，压住它们这3个滑块，就是这样放进去的啊。大家看到这个齿环呢，这个齿环呢带3个卡扣啊，卡槽，正好呢是卡在这个滑块上面，躲开滑块啊，也能挡住滑块。它们是怎么工作的呢？这个5档齿呢就安装在这个塔轴上啊，是这样放的啊。安装正，因为它里面有这个花键啊，剩下的没有花键了啊，除了它之外，这在上面都是可以随便旋转的啊。所以说呢，这个5档齿呢，它现在是不传递动力的，它是自己在旋转啊，但是没有动力呢输入到这里啊。但是当我们挂上档之后呢啊，挂上了，这时候呢，锥盘呢与5档齿融为一体啊。那这个挂档这些部件呢都起什么作用呢？锥盘我们都知道了啊，利用齿套把锥盘与5档齿连接在一起，锥盘与5档齿和齿套以及中间的齿骨，它们连接在一起就挂上档了啊。这个力量呢是非常的大，但是挂档之间呢，它们必须有一个类似于离合器的东西，才能让你挂上档啊。怎么样做到的呢？就是在我们一踩离合器的时候啊，或者是不踩离合，老司机呢可以用油门控制啊，不用踩离合啊，油门感觉发动机的转速啊到达一定的位置啊之后呢，稍微一松脚，啪，这个档位呢就可以挂上去啊。这是一个经验，但是我奉劝大家呢，没有经验你千万不要这么做，因为你这么做有可能是能把变速箱的里面齿呢给打掉啊。我们啪，齿套往里一推啊，齿套呢要往这边走啊，拨叉带的齿套要往这边走，但是走的时候因为它是高速旋转的啊，不同步啊，因为2个齿轮之间呢它的速度不同步，所以说你很难挂得上。想要同步呢，就需要这个同步环啊，这个同步环的作用呢就出来了。我们在挂档的时候有齿套啊，有齿套推着它，推着这个同步环，在往外运动的时候，大家看到这是个锥形面啊，这是个锥形的啊，这个呢也是个锥形的，反锥形的，它俩套在一起啊，中间是有这个间隙的，相当于刹车片与刹车鼓的关系啊。靠得越紧，它就会把它刹住啊。利用这个间隙啊，它齿套推齿环的时候，利用齿环的这个推面，把它俩紧紧的锁在一起。锁在一起的一瞬间，它们就会同步了。就有这个齿套呢，直接呢，齿轮呢直接挂在这个这个锥盘上，这个档位呢就进去了，就挂里去了。但说这挂里去了，大家说你这个里边还有东西啊？那些是干嘛的？这个滑块是干嘛的？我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滑块是干嘛的啊？这个滑块在里面它是会动的，它是会动，有这个主定间隙，中间呢有一部分翘起，而这个齿套呢中间呢也有一部分凹陷
啊，这个凸起呢正好对准这个凹陷啊。这个滑块到底是起什么作用的呢？大家看到了啊，因为它一个有凹陷，一个有凸起啊。因为在挂档的时候，第一呢，这个同步环呢有3个凹槽，这3个凹槽呢，啊，这个滑块可以顶住这3个凹槽啊，当一个限位作用啊。第二个作用是在挂档的时候，它能挂上档的时候呢，滑块可以把你这个齿套稳定在这个档位上，而不容易掉档啊。它是使这个档位不掉的其中的一个手段，而不是全部啊，还有其他的手段可以让它不掉档。好，大家看到挂上档之后啊，它这个凸起就会裸露在外，支撑这个齿套啊，对齿套啊起到一个应力啊，这个应力呢是不容易让它掉档的啊。所以说滑块呢有几个作用，第一呢，拉紧同步环啊，给同步环限位；第二呢，是在挂档的时候，挂上档之后呢，齿套呢进行一个限位的作用啊，一个应力啊；第三呢，挂档的时候呢，使这个档位感觉更清晰。我们这是5档啊，我们继续往下拆。